赏台视午间剧场《双喜》。充满你的爱，踮在一个世界上，有快乐甲悲伤，因为你对阮的体谅，阮的心内充满芬芳，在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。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春风，你是阮的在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理想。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力量，你是阮的力量。你放心啦，阿一定会好好照顾秀玲我囝。若是安尼，我就会当安心离开这个所在啊。离开？你是要去倒位？我要转去日本。阮阿爸阿母已经过身啊，因为留一寡事业互我。阿姨啊，我还是拜托你，秀玲阿哥明桥。交代互你啊，我来走。是妹，你莫听金土后白讲，啥物提亲的代志，我根本就唔知影，而且我……你莫解释遐济，恁母啊，会去秀玲因兜提亲的代志，我早就知影，我一点都袂意外。若毋是金土的出现，你甲秀玲早就已经是翁仔某。哎，操！我被金土害死，想要拄我无命，愈来愈深啊！天公伯啊，请你保庇朋友，会去渡过难关。我只有伊一个查某囝，假使伊若是有啥物三长两短。我无想要活落去啊！秀玲，这不是安啊？医生即摆伫内面甲伊检查，我嘛毋知伊的病情哪会愈来愈歹。自从伊破病了，我一直有按时互伊食药啊，而且嘛足注意伊的。我毋知这病哪会愈来愈严重，我毋知要安怎。医生，王查某囝即摆安怎哈？是肾功能障碍引起的并发症。不过，即摆病情已经受到控制。不过，即摆病情依然是不乐观。徛在医生的立场，我建议你赶紧退动手术。是。照医生遐讲，是不是摕到适合人选？你是啥物人？是金土。明桥，明桥，休息，不要去惊动到他。明桥，你别惊，
阿爸一定会帮助你，恢复较早的健康快乐。医生，医生，阮查某囝即摆是安怎？伊哪会昏迷不醒？我拄则已经替注射镇定剂，所以你免烦恼。即摆路程上要紧的是赶紧替动手术。伊当看我的生活呀，开偌济钱拢无要紧。我只要阮查某囝，伊会当平安无事。这个了解，我会赶紧替安排手术的时间。多谢你。明条，虽然讲你唔肯原谅阿爸，嘛唔肯接受阿爸的幼稚，不过，只要你当脱离危险，这都是阿爸唯一的心愿。就算讲你病若是好起来，你别安那怪阿爸，阿爸拢无要紧。明条，你莫烦恼啦，别有代志啦。来，你遮坐，遮坐啦。阿姨，我足惊呢。好啦，明玉哦，这个一定渡过难关的啦。来，啊坐啦，啊坐。好。师妹，你也来啊？我听讲明月咧手术，特别来看卖咧。师妹多谢你。明月甲金土即马伫咧手术房诶，唔知安怎。一个是我的查某囝，一个是我的翁婿，我实在是足烦恼的呢。是互你为难啦，你唔通黑白想。即摆医学进步，换药剂的手术嘛真普遍，你放心吼。哎，医生，啊，阮查某囝讲是即摆安怎？手术了真成功，等下转到病房，你嘛才紧快去啊。哦，多谢。多谢。我就跟你讲无代志嘛。来，是讲我遐好人啦。谢弟，阿姨，多谢你。多谢什么啦？只要明月没事，我就放心了。我先回去了，你要不要在这陪明月？不要了，妈，我陪你回去了。秀玲，师妹，我先来等哈。多谢你来看明月。袂啦，你家己嘛爱照顾身体，唔通伤忝哈。我知影。来去。你是伫咧看啥？人拢行啊远去啊。他说你若是唔甘，你就甲掠转来，该解释得清楚啊。阿姨，想要这个人心肝种软的，你甲讲一句我都无代志啊。这届无共款啊，已经伫离验书顶头签名呢。我看这届一定下伫决心啊，无伊袂遐尼绝情啦。你敢无听人讲过，翁仔某是床头拍，床尾和，哪有啥代志无法度解决的？你知影无？这个阮阿母去恁兜讲亲情的代志，伊嘛知影呢。伊就是我做的啦。现我当咧风火头，要讲啥物伊嘛听袂落。都怪我，我应该早带去医院看医，也不会看见爸跟阿姨那样。该面对的总是要面对的，总不能一辈子逃避。你快去做功课，我很累，想休息一下。
你醒起来啊？你感觉安怎？你已经困一暝一日了呢？阿母，你拢一直伫遮咧甲我照顾。你若无醒起来，我毋敢离开你的身躯边啊！阿母，真实的，我搁互你烦恼。讲紧啦，你来讲这种话啦，我只要你平安无代志，阿母就心满意足啊。哦，金良有来看过你，伊知影你手术成功了后，伊才走的。阿母，我听人讲，做这款腰子的手术要等足久的，是安怎我来遮好运，到底是谁关乎我的？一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爱的。阿母，我听人讲，做这款腰子的手术要等足久的，是安怎我来遮好运，到底是谁关乎我的？惠弟，你也毋知影这个人啊，伊哦是一个好心的人，就是啊。我该当见伊一面，我想要当面解释多谢呢。好啊，阿母替你去问护士小姐。啊，毋过你即摆上重要，就是爱把身体顾好。我嘛真想要较紧好起来。啊嘛无我的功课就对袂着啊，我会搁落第一年啊。林玉啊，林玉啊，啊你真心啊是，包互你用纸，你有感觉较快活无？是你的啊。朋友，朋友，你小体的啦！我毋是讲我无爱伊的腰子，我当然是我嘛无爱伊的任何物件伫我身躯啊！我无啊，我无啊，我无啊！林玉啊，朋友，你别安尼啊，朋友！朋友，你本来就是阿爸是我头的一块肉，你的性命嘛是阿爸予你的，莫讲是一个腰子啊，就算讲你要叫阿爸把心挖出来予你，阿爸嘛是做会到。因为老爸对查某囝来是无私的，阿爸愿意用我的生命来弥补你失去的父爱。虽然讲你需要阿爸的时阵，阿爸无伫你的身躯边关怀你、照顾你。不过阿爸已经反悔啊，阿爸嘛已经想尽办法，想要改变伫你心目中的地位啊。不过你是安怎？你是安怎一直拢唔肯给阿爸这个机会？假使讲，这若是天公伯啊，为着我过去的放荡。才要互我的报应，阿爸接受。你是我伫世界上上该亲的人，不过你嘛是上该恨我，上该袂当原谅我。敢无这就是天公伯予我的报应？可是我若真是安尼，我活伫这个世界上还有啥物意思？我今仔才知影讲，亲情有安尼啊恐怖。伫我有亲情的时阵，阿爸唔知影通珍惜，阿爸嘛知影，
我过去互恁吃着真济苦，这是阿爸一世人对恁的亏欠，嘛是上界有限的代志。保定就讲，这个遗憾，你唔肯互阿爸弥补。啊，不过阿爸爱你，听恁的心情，我永远拢袂改变。对啊，可是讲，恁的这受怨恨阿爸，阿爸就是都离开。不过，伫阿爸离开之前，你敢袂当叫我一声阿爸？阿爸，没有，你搁叫一声。爸，你现在做好，阿爸做欢喜，阿爸做欢喜。没有。讲过去，阿爸要我来照顾你。我从这阵开始，阿爸绝对袂阁让你受到任何的委屈。小莲，我真是对不住你。这10年来付款。我受到世间种种的凌辱，实在做辛苦，做辛苦。所以从今以后，我不准讲犯规，什么人拢不准，知影无？知影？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力量。阿喜啊，啊你安尼规暝无转来，你是毋是搁去病院陪秀玲哈？啊，我著甲你讲秀玲。我知影你要讲啥啦。秀玲和金土啊，已经一家团圆啦。那伊种人吼，牛空甲北京也是牛啦。啊，金土啊吼，定咧做歹惯事吼，嘛袂好到倒位去啦。啊，这秀玲哦，真正头壳歹去啊！啊，要搁对伊食清。阿母啊，金土啊，毋是较早迄种了尾仔囝呢。伊即摆哦，不但含家己腰子，要挂互名誉，而且伊搁保证哦，要弥补秀玲较早因母仔囝受的苦。啊，当伊是人的老爸，啊，挂腰子互查某囝，这嘛是应当的啊。我看吼，即个伊足有诚意的呢。你吼，一条肠啊透尻川啦，安尼好歹人哦都分袂清楚啦。啊，我都毋知要安怎讲啦。啊，总讲一句话吼，我嘛是干那迄句啦，人心伫内啦。阿母啊，你莫看人遐无啦。我毋是干那看伊无尔啦，我甲看出出的啦。好啦，随在你要安怎讲，我忝啊，我要来困去。
是讲，这金土啊，若真是会变，啊要改过自新，好好对待秀玲因母仔囝。若真是安尼哦，我嘛是真替因欢喜。啊，这碰风师啊，在天之灵，嘛会感觉讲足安慰的啦。看袂清繁华世界。